大家好，我是西西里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猪肉的新吃法，鲜香嫩滑，真的特别的好吃又下饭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块前腿肉或者梅花肉，这些部位的肉吃起来会比较鲜嫩，然后我们再把瘦肉切成薄片，尽量的切得薄一些，这样会比较容易熟。全部切好之后，再把它放入大碗中，接着加入一勺盐、一勺生抽、一小勺白胡椒粉，再来一勺料酒，然后再下手把调料抓拌均匀，让猪肉充分的入味。抓拌均匀之后，我们先放一边腌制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些蒜瓣，先给它拍扁，这样会比较容易出味，然后再把它切成蒜末，再准备一小块生姜给它拍碎，然后再切成姜末，切好之后和蒜末一起放入碗中，再准备几根小米椒切成小圈，我们这边的小米椒卖到了50块钱一斤，再准备两根青椒也切成小圈，最后我们再一起把它剁碎，剁好之后我们再把它放入碗中，再加入一勺生抽、一勺香醋、一小勺食盐、少许的白糖，再来少许的鸡精、一勺辣椒油，再来一勺花椒油，用勺子把调料搅拌均匀。这个酱料真的太香了，不管用来拌什么都特别好吃。下面我们再准备一根黄瓜，先把黄瓜的外皮削去，然后再把头尾去掉，头尾去掉之后再切成小长段，然后再把黄瓜对半切开，再切成薄片，这边搭配一些黄瓜，吃起来更加清脆爽口。全部切好之后把它放入盘中，然后再给它平铺均匀。现在我们的瘦肉也已经腌制好了，瘦肉中打入一颗鸡蛋，这样可以使猪肉更加嫩滑，再下手抓拌均匀，然后加入一小杯地瓜淀粉，这边淀粉和瘦肉的比例是1:1，这边大家一定要用地瓜淀粉，地瓜淀粉的粘性会比较好，接着再次加入一小杯地瓜淀粉，再把地瓜淀粉给它抓拌均匀，像这样淀粉比较多才是正好的，再淋入少许的开水，这样可以增加淀粉的粘性，下锅的时候就不容易散。接下来锅里先把水烧开，再转成小火的状态，再用手把瘦肉一坨一坨的放入锅中，在放瘦肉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小火的状态，这样才不会把淀粉给它冲掉。全部放入锅中之后，先让淀粉给它定型，定型之后再用铲子给它轻轻的推开，再用中小火给它煮5-6分钟，瘦肉浮起来之后我们再给它控水捞出来，放入200开水中过凉，这样我们的滑肉就不容易粘连在一起，然后再给它控水捞出来铺在黄瓜上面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接着把调好的辣椒酱铺在滑肉上面，这样我们的滑肉吃起来才更加的入味。铺均匀之后再撒入一把花椒、一把干辣椒，然后再淋上热油激发出香味，
最后再撒点小葱点缀一下，一道非常好吃的香辣滑肉片就做好啦，口感吃起来鲜香嫩滑，真的特别的好吃又下饭，吃起来一点也不腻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